死亡飞车真的好。哇，我从来没有过压力过，我人生第一次有压力。真的吗？你开演唱会的时候也不会有压力吗？从来，我舞台从来不会有压力。一点都没缺，太厉害了！你们需要在10分钟内前往背诗处完整背诵古诗，即视为挑战成功，并可以获得今天的优势条件。个人战啊，今天是。与史郎中倾听黄鹤楼上吹笛。长沙长安 ，OK。一为迁客去长沙，希望长安不见家。与史郎中倾听黄鹤楼上吹笛，唐·李白。一为迁客去长沙，死亡飞车真的好。重点啊！一为迁客去长沙，希望长安不见家。黄鹤楼中吹玉笛，江城，别说话。江城5月落梅花。好，恭喜。我觉得3000米在6、7、8，6、7、8。我猜4，我猜7，6、6、6、8。从这一趴就开始不脱线。8，就选4，就选8。我猜7。好，我们的答案是7。8，加油！好。可以，你咋这么厉害呀？动了！2、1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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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、
往前，往前，把速度拉起来。这么快，快！一、二、一、二、一、二、一、二，别别别，快！一、二、一、二、一、二、一、二。等等，一起发力，一起发力。二一，一二一二，等会儿啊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来，来，等一会儿，歇一会儿，一起发力，来，一起发力，一起发力，来，啊，准备，这样吧，这样吧，这样吧，这样能，来来来，能使上劲儿，来，准备啊，准备啊，力不要断，力不要断。准备走，3、2、1，走。走！就是现在这样，往前，往前！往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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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往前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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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过不来吗？过不来。差一个后轮，差一个后轮。一把过，咱这回拼一下，拼一下。来，走，走！快！走，能过！好，坚持，坚持！加油！
我头晕。算了吧，留着体力搞13公里吧，真的，不然废了。力竭了，真是力竭了。失败了。你来吧，郑源，郑源会。来，郑源坐中间。完了，我脑子里全是勾践剑了。擀面杖，这是一根擀面杖。这是一颗仙人掌，充电宝这是一个充电宝。不，都说一根儿，这是一根擀面杖，这是一根仙人掌。那它是根儿，不能根儿啊。都说各吧，都说各的。你把顺序大概搞。充电宝、仙人掌、擀面杖、充电宝、擀面杖、仙人掌。充电宝、仙人掌，来吧。这是一个擀面杖，是什么？擀面杖是什么？擀面杖。这是一个充电宝。是什么？充电宝是什么？充电宝。这是一个擀面杖，是什么？仙人掌是什么？擀面杖。这是一个擀面杖。这是一个生日老，这是一个合适的什么？充电宝。是不是有点难，雨琦？得适应。得看左右得看，你不看你就乱了，我明白了，好。得跟着手走。来吧。这是一个擀面杖，是什么？擀面杖是什么？擀面杖。这是一个充电宝，是什么？充电宝是什么？充电宝。这是一个擀面杖，是什么？擀面杖是什么？擀面杖。这是一个充电宝，是什么？鸡。这是一个鸡。是什么？鸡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这仙人掌。忘了它是仙人掌。再挑战一次。这是一个擀面杖，是什么？擀面杖是什么？擀面杖。这是一个充电宝，是什么？充电宝是什么？充电宝。这是一个仙人掌，是什么？仙人掌是什么？充电宝。这是一个仙人掌，是什么？仙人掌是什么？充电宝。这是一个擀面杖，是什么？擀面杖是什么？擀面杖。这是一个充电宝，是什么？充电宝是什么？充电宝。这是一个仙人掌，是什么？仙人掌是什么？仙人掌。这是一个擀面杖，是什么？擀面杖是什么？仙人掌。这是一个仙人宝，这是一个充电宝，这是一个仙人宝。这是一个充电宝，是什么？充电宝是什么？充电宝是什么？擀面宝。这是一个仙人宝，是什么？仙人掌是什么？仙人宝。这是一个充电宝，这是一个充电宝，充电充电宝。我跟你讲，刚才最逗的是，这是一个仙人宝，是什么仙人宝？谁说仙人宝啊？不重要，赢了，挺顺的。你太棒了，姐！做到了，做到了，做到了，超棒，真的超棒！我都流泪了，刚才太感动了。来，哥给你换个名牌。来给我们争取了6秒呢。对呀，你还提你前读过了大学的你感动吗？你还提前完成了，你超棒的！我想哭。看见了，跑一半的时候是有点想哭了。现在也想哭。哎，真的太累了。你在干嘛？你在祈祷500是不是？没有啊，你在祈祷怎么会？我祈祷500米。 500米。那我就要6分半跑回来。1000米。我觉得你可以的。我现在有点担心，我1000米我可以跑下来。可以。老师，您说实话，一个女生正常水平大概多少？女生的话，1000米。 1000米差不多7分钟。 6分多。6分多。我1000米怎么也得7分钟，我觉得。关键我后面还有小林，我得给他时间。对呀。我这棒压力好大呀。5分钟，1000米。提了1000米。刚才剩了加154， 1分54， 6分54。等会儿。别紧张，你可以的。加油，宝宝。可以的。我1000米怎么也得7分钟，我觉得。加油！转过去。可以的，雨琦。你现在开始不是宋雨琦一个人了，贴白鹿，你现在是奔跑吧白鹿和周深、孟子义、郑恺、李云瑞、范丞丞、张真源，就不是你自己。没错。哇，我从来没有过压力过，我人生第一次有压力。真的吗？你开演唱会的时候也不会有压力吗？从来，我舞台从来不会有压力。别紧张，我反正15分钟跑3000米随便跑。那我得给小林留点时间。加油！我没问题，没压力。来吧。来吧，可以，来吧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，雨琦。
加油！好紧张。加油加油加油！你要特别难受的时候，你可以快走2步。好，我刚刚就快走了，真的舒服很多。好好好，加油！加油，雨琦！加油，雨琦！稳住，别着急，稳住。稳住稳住稳住！哎，呼吸呼吸。可以啊，动作很漂亮，动作很标准。加油！加油加油加油！ 400米了，很快了，一半了。可以，很轻松了。他跑得真快呀！他是因为肺活量比我们好，对不对？他是歌手，舞台跳舞，边唱边跳，对，肺活量好。心肺好。 500了啊，500米了，剩一半了。现在多少分钟了？才2分半。2分半是不是男生的体测是差不多？加油，雨琦！多少米了？600多米了。他跑得快，跑得好快，雨琦快了，还有400米。因为这个时候就有点累了。 这是段上坡，来了，肩膀沉下来一点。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！还有300米，加油！还有多久？还有多久，哥？现在是3分50秒。快700了，应该。 700了是吧？对，快700了。3分50秒。快了，快了，还有300米。稳住就行。 稳住就行啊！稳住就行，稳住就行，不用急速。加油加油！加油！按钮在。按钮在左边，一会儿。按钮在左边。雨琦加油！雨琦加油！加油100米了，最后100米了，最后100米了100米，加油加油！步子在前面了。加速了！加速咬了！牙咬牙！加油！加油！咬牙咬牙！加速了！加速咬了！牙咬牙！哎呀，这棒的压力好大。不然我再给小圆揉点气。 有事没？有事没？啊，别动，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太棒了，最后拼了！太棒了，太厉害了！然后我现在扶着你，然后你慢慢的站起来，慢慢的站起来。哎，做的非常的好。OK，很好。来，我们头不要朝下，我们把胸腔打开，我们再一起来3次呼吸，然后吸气。好，太好了，雨琦，太棒了，非常好，再来。很好，最后一次。对。我多长时间？对。我多长时间？才6分钟，很短给。我省了好，没到6分钟，不到6分钟，好多，不到6分钟，5分多钟。
很棒，太牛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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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牛了！很棒了，很棒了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非常棒，非常棒！厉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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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厉害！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哎，是不是会想要？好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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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的。很棒了，很棒了，很棒了，很棒了！一点都没歇，太厉害了！你给小林省时间了，你做到了。好了，那我们接下来的努力啊！加油！接下来，请裁判把代表沙溢的最后一张小名牌送给我们的兄弟团成员。好感人啊！除此之外，